过江 CP 哥哥与芳草再度合作，以后不准叫别人哥哥了。这次出现了第三者安福，他是我在越南的好朋友，他叫安福。我喜欢他，果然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不开心都找他。他们之间的爱情，我是真正要跟你结婚的，究竟会如何收场？这段婚姻很明显就只有这个傻瓜单方面的牺牲。让你离开越南陪我留在这里，是我太自私了，我可能并没有那么爱你。过江新娘你好梅芳草，2月1号晚上7:45通过8频道与 MeWatch 同步观看。